道德经第41章原文：上士闻道，循而行之；中士闻道，若存若亡；下士闻道，大笑之，不笑不足以为道。故见远有之，明道若昧，进道若退，疑道若累，上德若谷，大白若奴，广德若不足，见德若偷，至真若愚，大方无余，大器晚成，大音失一声，大象无形，倒影无名。夫为道，善待且成。